我还在家里跟我老公练习，怕他以为我们假结婚什么的，那种什么交往日期啊、生日都还对过。还有脸书，想说脸书随时可以打开给他看打卡。还有脸书打卡什么的，告诉他说哦，我们是真的结婚啊，怎么样怎么样的哦。结果我到了之后呢，他问我了一个问题，我真的是当下应该从那个窗户跳出去，然后把我当时 A1 的证书给烧掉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柏林不一样，我是 Elvis。我昨天呢才去换了我新的居留证，那很多人都会问我说，你们当初结婚的时候是怎么办依亲签证过来的？所以今天我就要告诉大家，你申请依亲签证有哪些事情你一定要注意的。只要你做好这些事前准备呢，你就可以省时省钱又省力，让你顺顺利利的来到德国生活。首先顾名思义呢，这个依亲签证就是要依你的亲戚。那你要先做什么呢？当然是要先结婚啦。你没有结婚的话呢，就不能申请这个依亲签证，那要申请的叫做结婚签证。那我们今天讲的是依亲签证。我跟我老公呢都是台湾人，这相对就简单很多。那我们就是在台湾先登记结婚。那台湾登记结婚呢，就像大家知道的一样，你就进去户政事务所抽个号码牌，5分钟签个字，你们就结婚了，就恭喜你们相相对对了。那接下来结婚之后，你就可以上去德国在台协会的网站上面去看它的 list 需要你准备哪些资料。那在我们在户政事务所登记结婚的时候，有一个小插曲，因为我就是在看资料说要准备哪一些申请签证的资料。那我老公呢，这时候就跟我 argue， 就说这个要，这个不要，这个要，这个不要。我就说我自己要办签证的，我怎么会不知道？所以呢，我们在签字的同时也在吵架。然后那个小姐呢，原本她就是很感动，因为她可能从来没有看过同志来登记，她眼眶泛泪哦，然后就是恭喜恭喜我们，那我们就在她面前吵架，差点那个字都签不下去了。这样大吵之后，我们还是顺利的结完婚了啦。等于说呢，我们是结婚不到5分钟就一次大吵。在此，我要跟那位户政事务所的小姐道歉，很抱歉，我们同志就是这么的drama，让你受惊了。我这边呢，先念给大家听，目前最新2022德国在台协会上面申请依亲签证所需要的必备文件，当然啦，有效的护照、申请表格2份，还有你的护照影本，还有德文或是英文的动机书，然后德国的结婚证书或是英文版的结婚证书，还有德语能力证明至少要有 A1 以上。接下来呢，你还有被依亲者的护照影本。但是如果你的另外一半不是德国人的话呢，那他就要有德国的居留证影本。那这边他有提到，若有英文版最高学历证明的话，也可以准备。这边呢，我会提醒你们一定要准备。你未来到德国之后呢，你留着可以用。那接下来呢，还有3张证件照，要准备的证件呢就是这些。那看完就是德国在台协会上面你申请依亲签证要的必备文件之后呢，你真的是会觉得德国政府就是要把你训练成时间管理大师，因为它每一个步骤都要花费很多的时间，然后呢环环相扣啊。你如果这个错过了呢，你这个签证呢就申请不了了。那我觉得比较复杂的就是英文的结婚证书。那因为我们都是台湾人，所以结婚的流程就比较简单，你就到户政事务所登记就好了。那你当天就可以申请到中文版跟英文版的结婚证书。那这份结婚证书呢，你还要拿去法院公证。可是呢，我要提醒大家哦，不是每一间法院都有进行这个文件认证的工作。你先事先查好说你的附近哪一家法院有，你再去，不要白跑一趟。因为我们就这样跑了好几趟之后才发现说土城那边才有申请，我们才过去申请。你还要拿这份认证过的英文结婚证书回到德协去，然后呢花45欧让他做认证。那这一份呢才是有效的证明书。还有德文能力证明 A1， 但是大家也不用担心啦，因为 A1 呢就是非常非常的基础，你其实在家里自己念一念啊，上网习题做一做，你去考试就没问题了。然后跟你的老公啊，或跟你的另外一半稍微对话一下就很简单。基本上大家都是拿90分以上啦。我看认识很多人呢，几乎都是满分拿到 A1 的。当然我自己不是念得很认真，我就90几分而已。
你除了要念德文以外呢，你还要去看一下考试的时间，因为呢，考试的时间不是每个月都有。考试考完了呢，你还要等成绩单，这些你都要经过精密的计算啊，然后再去约你待命的时间。接下来呢是这个有效护照啊，你要检查一下你自己的护照有效时间是多长。我会建议呢，至少要有3年以上，因为这个会影响到你之后到德国换居留证的时候，你可以省很多时间啊，跟很多金钱。例如我这个孔囝这个傻子，因为外事局发给我的居留是3年，那我的护照有效日期呢是2年，你的居留证跟你的护照是绑在一起的。因为我的护照到期了，我就要去换新的护照，那新的护照呢也要跟着换新的居留证，所以我就多花了60欧，然后又多花了时间去约这个待命。那如果你的护照呢是超过3年以上的，你就不需要再去花这次钱了。那我新的居留证呢，它的有效期限也只剩下1年。所以明年这个时候呢，我又要再花一次钱去换新的居留证。所以你们在台湾的时候，就把你的护照换到最高的期限。如果你剩7年、8年，那当然没问题啦。但剩1到3年的呢，我都会建议你就去换新的了吧，不要呢像我嘴巴那么硬。因为当初要来之前，我老公就说啊，你护照是不是要到期了？你要不要先换？我就说啊，不用啦，没差啦，没有差。结果我给自己花了好大的时间，好大的麻烦。所以偶尔呢，还是要听听老公的话，好不好？不要像我一样这么的固执。你把这些必备文件准备齐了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快快乐乐上德国在台协会官网预约你要申请签证啦。那你申请完的那一刻呢，你就可以高枕无忧了，因为接下来的责任就是在你的另外一半身上了。如果你的另外一半在德国的话呢，接下来的1-2个月内，他就会收到德国政府请他缴交的文件，那个是最复杂的。这时候你的另外一半呢，千万不能留在台湾哦，他要赶快飞回去德国，准备这些文件交给外事局。首先呢，他要有租屋证明，就是要证明说呢，你们有足够的空间够你们2个在德国一起生活。那这个呢，其实你们拿你们的房屋合约就可以了。那再来呢，还要有存款证明，就是要证明说你老公呢到底扣得要有多少钱啦，就是你来这边的时候呢不会穷困潦倒过生活。接下来呢还要有薪资证明。那如果你的另一半是上班族的话，那就很简单了。其实公司发给他每个月的薪资单缴上去就 OK 了。那如果你的另外一半呢，跟我的老公一样是自由业的话，他要准备所得税证明。那年度所得税证明本身是不够的，你还要拿去给会计师认证。那就等于说呢，你要把今年所有的文件、所有的账单、所有的任何一切都带去给会计师让他认证。那我就扛了一大个皮箱，像回台湾这样一个大皮箱去会计师那边给他认证，然后呢还要花几百欧，所以其实你要抓时间要抓蛮久的。那等到德国外事局呢都收到我老公的文件之后，他们才会发函告诉德国在台协会说，哦，这个签证可以核发了。那之后呢，你就会收到德国在台协会的 email， 它上面就会写说，哦，请你提供你要预计入境的时间，还有一个保险证明。它上面写呢，申根国家适用之海外旅游健康保险英文版证明。那保险的期效要有3个月。而且它很贴心哦，它会告诉你说你可以投保哪几间，它有供应一个 list 给你，你就可以参考。关于这个保险啊，当初真的是 drive me crazy， 因为呢我总共被退件了2次，然后申请了第3次才有过。原因呢是因为我老公在德国投保的是公保，如果你的家属是月收入450以下的话呢，加入他的公保的话是完全免费。那所以呢我就加入我老公申请的公保。那他第一次打枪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我的保险公司他只是说他同意我加入我老公的公保。对于德协来说呢，你这个只是在申请保险的过程，并没有保险真正生效的日期，所以他第一次就跟我说打枪。第2次呢，我没有请保险公司开的证明，那他这次的证明上面是写说我们已经同意你，而且也加入这个公保了。但是呢，你要到德国之后，没有懂保险才会开始生效。
不过站在德协的角度，他是希望你踏上德国机场的那一刻就有保险可以使用。我们也是要站在德协这么贴心的角度为自己想，谁知道我这么弄孔，顺便在机场滑了一跤，那要怎么办呢？于是我又再请了保险公司开了第3次证明。哇，这次证明啊，保险公司就很聪明了，他就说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忽略这一切的一切，因为毕竟这个是一个鸡生蛋，蛋生鸡啊，你没有保险就进不来。可是呢，我给你保险，但你要按没有懂，你才有生效，所以呢，就是一个无止境的循环。保险公司说没关系，我这次直接把你的生效日期提前到你入境的前1个礼拜，那这下德协总该会同意了吧？没错，德协终于同意了这一次的保险。然后呢，保险公司他当然是有提醒我说，如果你入境德国之后呢，请你以最快的速度去安梅尔洞。其实很多人呢，这个保险啊，都遇到一样的问题，都会很多人问我说，哎呀，这个保险证明要怎么开？这个呢，就在我的部落格里，我有一个小范本可以给大家参考。如果呢，你遇到跟我一样的问题啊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范本寄给你的保险公司，请他们参考说这样子写。因为有很多网友私讯我，我都把这一份保险证明寄给他们，那他们呢去申请之后呢，都有效哦。那如果呢，你觉得老子今天就是有钱，想省这些麻烦，那你也可以直接买3个月的保险，也是没有关系的啦。时间就是金钱嘛，你就省了很多时间，赚了很多钱这样。这些零零总总准备好之后呢，它是不是有一个预计入境时间？那就是要订机票啦。毕竟机票这种东西，你就是看最便宜的就订嘛。那我当初在申请签证前，我就已经订好了，所以我非常非常的有时间压力。因为它那个预计入境时间啊，只是预计你要入境的时间，不是代表你真的要订机票飞的时间。所以呢，不要给自己那么大的时间压力，不要先订机票。因为你不知道说你可能需要补件啊，或是德国的另外一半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，会耽误到你的时间。千万不要像我一样直接订了机票，那你就会很赶，就会很有时间压力。如果呢你签证没有办出来，你的飞机就飞走啦，你的钱也跟着飞走了。等你拿到签证呢，就可以跟我一样开开心心的飞往德国啦。但是代志不是讲人搜寻完像你简单，你以为这个疫签证你就可以在德国横着走吗？没有，你来了之后呢，首先你要去安梅尔洞要入籍，因为你要去换成居留证。这个疫签证只是短暂3个月到6个月让你停留在德国所使用的，真正让你留在德国的是这张居留证。那我去换这个居留证呢，就会很紧张，因为毕竟是外事局核发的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前后准备了一大堆资料，超级多资料的，就是安梅尔洞啊，然后结婚证书啊，什么有的没的啊，什么最高学历证明啊，我还在家里跟我老公练习，怕他以为我们假结婚什么的，然后什么交往日期啊、生日都还对过。还有脸书，想说脸书随时可以打开给他看打卡。还有脸书打卡什么的，告诉他说哦，我们是真的结婚啊，怎么样的哦。结果我到了之后呢，那个办事人员非常的 chill， 可能是因为柏林吧，你知道吗？他的办公室里面放很多什么捕梦网啊之类的，然后他那边放音乐 ，disco， 对 ，discotheque 80年代的，还在那边给我吃午餐，跟我想象的很不同。左手咬三明治，右手按电脑。对，然后呢，他就什么都没看。然后就说哦，叫我们把证件给他，然后就过了。有了，还有问你问题，他问了2个问题而已。对，他问我了1个问题，我真的是当下应该从那个窗户跳出去，然后把我当时 A1 的证书给烧掉。他问我说哦 ，Wie groß bist du？ 然后呢，我当时就是太紧张，反应不过来，我就跟他说31，就是我跟他说31岁。可是呢 ，Wie groß bist du 呢，在德文就是说哦，你多高？那因为中翻德嘛，你多大？这个 groß 就是大嘛，然后想说你多大，应该就是问我说我的年纪。还好我不是回答公分，那就尴尬了。然后他说哦，叫你去小房间。对，改叫我去小房间。总而言之呢，我就是顺利地拿到我的居留证，然后是3年。那但是不是每个人都像我这么幸运啊？所以呢，你在遇到签证官之前，还是麻烦你把所有的资料都准备
备好，以防万一他问你一些有的没的，或者是他请你出示哪些证明是你没有的。我有朋友呢，就是因为他什么都没准备，那签证官问他问题的时候，他也都支支吾吾答不出来，那他的签证官就只给他1年，所以呢，他每1年都要去换，很麻烦的。所以呢，还是做好事前准备工作吧。那最后呢，这个签证官啊，就会给你一张小卡片，就会告诉你说啊，去外面缴费，不要傻傻的就回家啦。因为呢，你如果没有缴费的话，你是永远拿不到你的居留证的。希望呢，你们大家都可以来德国顺顺利利的生活啦。那如果有任何的问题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很有帮助的话，也麻烦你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，然后一定要订阅我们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那你还给我吃？你不要吃了。我很饿，我被你骂到饿。1、2、3，开始。